好 ，Thank you. Have a nice day. You too. 我的妈呀，Max，你真不要脸！废话什么话呀？这个事听不懂。不是，你不是说让我去招人？是我让你带着狗子去招的。嗯，是。好好吃啊！我印上。去换美甲。妹妹，是妈妈去做美甲，不带你的。就是喝重口味提神饮料的人，然后喝一个对，非常会超好喝。天哪，好不好？你有痛吗？喝完了。其实我在展示我的美甲，好好看啊！好好看，好好看。哇！虽然感觉像做了个寂寞，真好看。喜欢这个味道。这是我新入的一个卷发。这是我那天在班夫小镇上逛到的一家皮草店买的帽子。老板娘告诉我说，上面是那个水貂吧，好像下面是狐狸毛，真的特别柔软，而且它里面这个地方是可以调节松紧的，超方便。戴上来给你们看一下。哇，你今天这个西瓜选的真好，你看。
无语。好吃。必须得管。你看知道吧？这样。我觉得味道不错。您作为一个警长，端茶倒水两个不见。是啊，你想这平民的我们每个本案受理费100元，检办收取50元。能明白吗？我也想先饭。好。你说那女的，今天呢，我们就是先。太怪了。我说舔一口，然后还给我舔了一整晚。肩膀上，而对方说的是他的背，这不是拍拖，我明白。行为认定为职场性骚扰。这不会是小事。后来公司索性把我派到香港，我觉得，这真的好大，像绳子一样的。哇！这不是美。看你吃的。你还吃不？嗯。这个新的卷发棒基本上这2天就没有。好吃。
有关系的，不能吗？这个小人就行了啊，这么大我气的没关系，实在不行。8号到3座窗口办理。还是这句话啊，周六保证不休息，周日休息不保证，情况就这么个情况。有什么事情给我打电话，我先走了。但是对方手里似乎有对您不利的证据。这叫开心死。太爽了。
这么，并不知道有这个意思呗。非常到位。可以吗？味道？我觉得这是你第一次正式吃我做的饭，对吧？怎么样，朋友们？打个分吧。非常到位。100分。